最新消息，苗栗县县长徐耀昌确诊了。他今天晚间在脸书发文表示，因为他的司机确诊，徐耀昌自己也出现了轻微咳嗽的症状。虽然快筛阴性了，但是保险起见，还是到医院让医师进一步评估。报告出来了，确定染疫。徐耀昌表示，目前他有轻微的咳嗽、喉咙痛，但是身体状况很好，也已经准备好电脑等等的相关设备了。这几天将会在家办公，强调县政运作正常，不会受到影响。想要获取更多新闻资讯，想要看到主播最新的动态，赶快订阅华视 YouTube 频道。